拜登政府开启新一轮对台军售案，其对台湾的军事实力有何影响？与川普时期的共和党相比，民主党的对台军售有何不同？2022年7月14日，美国拜登政府批准总额1.08亿美元的新一轮对台军售案，包括非机密备件和维修零件，还有坦克和战车组装在内的技术支援。美国方面表示，将满足台湾军队保持可靠的防卫能力，增强其应对当前和未来威胁的能力，同时也进一步增强和美国盟邦的作业互通能力。这是美国总统拜登上任后的第5度对台军售。美国方面同时还表示，这项军售不仅能协助台湾军力现代化，维持可靠的防卫能力，同时也符合美国的国家经济和安全利益，以及维护台湾地区的政治稳定、军事平衡和经济发展。台湾军方对此表示，此次军售能够维持台湾的载具战斗武器系统和后勤支援单位的寿命，强化其性能，从而应对当前和未来的威胁。虽然本次没有增购新武器，但维持装备妥善与购置武器装备同样重要，有助于维持台湾陆军车辆装备妥善与消耗补充，满足战备演训任务需要。此次军售案是拜登政府的第5次军售，也是2022年第4次对台军售。美国拜登政府上台后，第一次宣布对台军售是2021年8月4日，涉及40门 M109A6 自行火炮和相关设备，总计价值7.5亿美元。不过今年5月初，美国方面以生产线拥挤为由，技术性搁置了这笔军售案。第二次是2022年2月7日，美方宣布支持台军参与爱国者导弹工程勤务及导弹效能监测计划的设备与服务，总任务为期5年，总价约1亿美元。第三次是2022年4月5日，美国国务院宣布同意向台湾地区提供爱国者导弹的技术支持，该笔军售价值约9500万美元。第4次对台军售为舰艇零备件和技术后勤支持，总价值1.2亿美元。第5次军售同样是零部件和相关项配套技术服务。拜登政府对台军售乍看一下金额都很大，但是对比以前的对台军售情况，只能说是小巫见大巫，并且主要都以装备零部件以及后勤支持项目为主，都是属于既有装备的计划性付费维修。唯一对提升台军防卫作战有立竿见影效果的 M109A6 自行火炮却被美国单方面搁置。至于原因，火力军稍后再讲。我们先看这批 M109A6 自行火炮如果抵台能起到什么样的作用。目前台军装备有 M109A2 和 M109A5 自行火炮。M109A2 于1982年和1991年分2批抵台，共计采购197台。配备 M185 式39倍口径155毫米榴弹炮与 M178 炮座，炮身总重1.9吨。M109A5 则是1998年抵台，共计采购28门，总费用为7.6147亿元新台币。M109A5 配备 M284 式39倍口径155毫米榴弹炮与 M182 式炮座。最大射速每分钟4发，最大射程30公里。从外观来看， M109A2 与 M109A5 只能靠通信天线的安装位置以及履带细节差异进行辨别。 M109A2 的天线装在炮塔左侧，而 M109A5 则在右侧。两款自行火炮所使用的履带板与末端连接器的构造不同。当然，还有一项不为人察觉的差异，那就是 A5 型的车身长度比 A2 型多6厘米。但不论是 A5 还是 A2， 都是上世纪60、70年代的老旧型号。而台湾要采购的 M109A6 型与台军现有的 A2 和 A5 型相比， A6 型的炮塔内部加装了凯夫拉防弹内衬，提高了保护成员的能力，并且增设了半自动弹药装填系统，可维持较高的持续射速。此外， A6 型具有其他构型均未配备的自动射击管制系统、全球定位导航系统、单频地空无线电系统、火炮自动射击管制系统等。
因此 A6 型无需配合射击指挥车就能独立作战，可直接由单频地空无线电系统获得射击命令，射击管制系统据此计算各项射击参数，再自动调整火炮俯仰角和射击方位。从接获射击命令完成射击准备到第一发炮弹发射，仅需不到1分钟。因此 M109A6 对台军炮兵作战有提升一整个世代的意义。若40辆 M109A6 分散部署，系统快速解算敌方目标的战术资料，可提供现有的 A5、A2 自行火炮快速进行集火射击，搭配精准炮弹就能对敌方产生不小威胁。而美国在关键时刻却决定搁置该案，这其中的原因，火力军认为有以下几点：首先是如美国所言，产能有压力。美国给出的理由是乌俄战争前线急需，使得台军订单推后了。这是有意思的说法，因为美国对乌克兰的火炮军援里只有 M777 牵引式155毫米火炮，并没有 M109A6 自行155毫米火炮。美国或许可能正在研究向乌克兰援助 M109A6 的问题，但实话讲，这个决心不容易下，因为这其中有几个问题。首先是 M777 只有390万美元一门， M109A6 却要2000万，这是不可忽视的差价。其次，援助自行火炮近似于援助坦克，这是进攻性武器，显著提高了援助等级。虽然北约国家法国、英国等都援助了自行火炮，但美国显然想法与之有差异，还没有到将战争进一步升级的打算。一旦美国决定向乌克兰援助 M109A6， 生产线确实需要全部转向乌克兰战争的需要。要速度快一点，就只能从美国陆军的库存调拨，但这也需要生产线尽快补充起来。美国的毒刺标枪导弹库存已经跌落到危险的地步，不想在自行火炮上犯同样的错误。另一个缘由可能是美军自用。乌俄战争或许终于提醒了美国陆军，光靠数字化还不行，光靠空中支援也不行，陆军必须有自己的远程打击火力。美国陆军目前使用的是 M109A7 版自行火炮， A6 版自行火炮已然停产，若要供应，不但必须重开生产线，且会用到翻修品。台方原有意将该军售案全部押后至2028年，但美方要求全案现在就要停止，因此全案拟撤案。所以产能不足的说法确有根据。此外，还有个更深层次的原因，可能是拜登政府对于台湾购买先进履带式车载平台有所谨慎，这让火力军想起了雷霆2000多管火箭炮。这款台湾陆军杀伤力最强的武器，主系统早在上世纪90年代初就已经研发完成，却因为区区一个车载平台问题，一直拖到2012年才交付台湾陆军。一辆雷霆2000的攻击涵盖面积相当于6座足球场，是台湾陆军反登陆作战的重要装备。雷霆2000强调快速部署机动支援，要求发射车具备高机动性和强越野性能，但台湾本身并没有生产这种高性能发射车的能力，而美国和欧洲均拒绝提供相关技术。万般无奈之下，台湾方面最终只能找到了韩国厂商当中介，买来德国民用重型卡车作为雷霆2000的车载平台。而从拜登政府搁置 M109A6 的采购案来看，以拜登为棋子的民主党在对台军售方面显然与川普时期的共和党相差甚远。自2021年民主党上任后，对台军售基本上都以装备零部件以及后勤支持项目为主，都是属于既有装备的计划性付费维修。而川普时期的共和党在执政的4年时间里，累计对台军售11次，金额则是高达200亿美元，是历届美国政府的对台军售销售冠军。军售的武器包含 F-16V 战机、C-130运输机、M1A2T 坦克以及 M142海马斯火箭炮等等一大批先进重型装备。所以相比川普，拜登的对台军售成绩简直是小巫见大巫。首先我们来看看 F-16V， 该款是 F-16战机的最新型号，因其带有 V 后缀，所以也被赋予了 Viper 的昵称。F-16V 的主要改进包括 AN/APG-83有源电子扫描阵列雷达，该雷达性能与 F-35战机使用的 AN/APG-81型雷达处于同一技术水平，有着一定的对隐身战机的探测能力。搜索距离达到 F-16原先使用的 AN/APG-68雷达的2倍，可提供更强的态势感知、灵活性和更快的全天候目标定位能力。
除此之外，还配备了新的任务电脑和电子战套件、自动地面防撞系统以及各种驾驶舱改进。F-16A 可以与 F-35进行互通操作，可部署在压制敌方防空任务、空对地和空对空作战以及纵深拦截和海上拦截任务中。机载武器方面 ，F-16A 将空战导弹升级为 AIM-120D 和 AIM-9X 组合，而且得益于高性能雷达以及狙击手目标瞄准吊舱的装备。F-16A 能够携带 AGM-88B 高速反辐射导弹、GSOW 联合防区外武器、AGM-84鱼叉反舰导弹以及 GDAM 等多种对面攻击的精确制导武器。同时 F-16A 还可以配备 DRFM 电子战吊舱，为了发挥 AIM-9X 空导弹的大离轴角发射性能，还特意配备了新型头盔显示器，以实现头盔瞄准功能。而这些高性能武器弹药都在川普的任期内销售给了台湾，使台湾空军能够完全发挥 F-16A 的全部作战效能。而 M1A2T 坦克对于台军的意义就更为重大。目前台军现役坦克主要是 M60A3 坦克、CM11勇虎坦克以及 M48A3 坦克，一共约1000辆，其中比较先进的勇虎坦克是1990年生产的，距今也有30多年时间。CM11和 M48A3 坦克最大问题不是老旧，而是缺乏改进的空间。二者的炮塔空间太小，无法将105毫米火炮更换为120毫米，而现有的105毫米火炮，即便换装为世界上最先进的同口径火炮，也不过可以击穿500到600毫米的装甲，而主流的120毫米滑膛炮可以在2000米的距离上穿透700毫米厚的军制钢装甲。两者的火力差距尤为明显，同时 CM11和 M48A3 的防御力太弱， CM11的炮塔装甲最厚的正面部位仅110毫米，基本防护力则还不如1960年代采用长鼻型炮塔的 M60A1 坦克，并且 CM11的底子太薄且无法彻底改变。虽然其火控系统优秀，对2000米处的固定目标首发命中率达 82%， 但105毫米主炮威力不够，限制了其战斗效能。所以美国批准出售108辆 M1A2T 坦克，对于台湾而言简直就如鸟枪换炮。在火力部分， M1A2T 主炮为120毫米滑膛炮，在有效射程内可贯穿850毫米的军制装甲，防护部分则采用复合式装甲，抗穿甲能力达850毫米。相较于台湾陆军现有 M60A3 的装甲防护， M1A2T 已算是铜墙铁壁。在指挥通信方面，配备车辆互联资讯系统，能及时接收或分送战场资讯，大幅提升整体作战效能。动力部分装备 AGT1500 燃气涡轮引擎，马力从现有 M60A3 的750匹大幅升级到1500匹，时速最高可达每小时72公里。总体而言 ，M1A2T 在性能上已经与美军现役的 M1A2 SPV3 坦克持平，是台湾陆军目前最为先进的主战坦克。而 M142 海马斯的意义，相信不用火力军多说了，其在乌俄战争中的表现有目共睹。美国仅援助乌克兰8辆海马斯，就明显阻遏了俄军的攻势。在川普政府的任期内，美国政府宣布军售台湾11套海马斯，金额为4.63亿美元，其中还包含了64枚陆军战术导弹系统。目前这11枚海马斯预计将于2024年到货。M142 海马斯的优异性能，火力军在乌俄战争的分析中已经讲了很多遍，就不再重复了。其中陆军战术导弹系统属于重点，该导弹属于战区层级的地对地精准导弹，射程能达到300公里左右，可对陆地目标实施精准打击。结合卫星与惯性导航，一般估计圆周命中公差小于50公尺。搭配基数弹头使用，可有效压制导弹、雷达、部队集结区等目标。川普政府的对台军售中，除海马斯外，还包括岸基型鱼叉导弹。不过并非 RGM-84Q4 Block 2加 1R 增程型，而是 RGM-84L4 Block 2型。根据澳洲海军的数据，该型射程相比增程型的250公里缩减为124公里，但仍足以涵盖台海周边。
鱼叉导弹将与台湾自产导弹进行多元配置。目前台造雄风导弹，无论是雄风2亚音速反舰导弹，或是雄风3超音速反舰导弹，虽然有保留现有的固定阵地部署，但都朝着机动发射车部署方式进行调整。雄风导弹的机动部署方式是以大型拖车拖曳导弹车到适当地点进行机动部署，而岸基鱼叉导弹系统则是导弹与车体合一，机动能力超越雄风导弹系统。目前台湾海军海锋大队在包括马祖东引、澎湖西屿等外岛地区以及本岛设置多个固定雄风导弹阵地。台湾在获得美制岸基鱼叉导弹后，未来也可能前进部署在外岛地区，打击能力将越过台湾海峡，尤其是在台湾拥有台产与美制岸基导弹，因为接战模式、雷达频率等各不相同，敌人在反制时难度增加，能够有效提高导弹命中率。与川普时期的陆军战术导弹系统与岸基鱼叉导弹的军售相比，拜登政府对台的军售案仅为爱国者导弹系统的升级与维护项目，可以说是小巫见大巫了。台湾的爱国者导弹首批是于1997年获得，并使用 PAC-2 导弹进行了升级，以增加反导能力。效果更好的 PAC-3 导弹则于2003年投入使用。2009年，台湾又购买了4个爱国者系统和数百枚 PAC-3 导弹。目前，台湾有9套爱国者系统，包括3套爱国者2和6套爱国者3，采用固定和机动发射2种方式。台湾主要将爱国者导弹用作反导系统，防空任务是由台湾最近开发的地对空导弹和旧式美国霍克地对空导弹联的升级组合执行。目前台湾正在把爱国者2升级到爱国者3，虽然爱国者3防空导弹体积比爱国者2防空导弹小，射程也比爱国者2导弹短，但是却加强了拦截战术弹道导弹的能力，理论上具备拦截射程1300公里以内的弹道导弹的能力。PAC-3 导弹的最大速度和 PAC-2 导弹大致相同，但使用了高精度的卡波段毫米波主动雷达制导精度比 PAC-2 有质的提高。PAC-3 导弹直径变小，因而一个发射架的携弹量达到16枚。此外 PAC-3 导弹增加了180个小型侧向发动机，提供末端修正，机动能力比之纯舵面控制的导弹提高很多。所以相比于 PAC-2、天宫23等导弹只能使用的性能有限的逆轨拦截方式外， PAC-3 导弹能以很大的角度进行侧向拦截，这是 PAC-3 导弹拦截能力大幅度提高的重要原因。另外 PAC-3 导弹系统的相控阵雷达从 AN/MPQ-53 升级到 AN/MPQ-65， 增加了行波管，使发射功率增加了1倍，达到20千瓦。采用低噪声放大器，进一步提高了探测距离和分辨率。在通讯方面 ，PAC-3 导弹系统增加了联合战术信息分发系统的通信接口，改进了发射架的通信，可以使发射架远离雷达和作战控制台，甚至由其他火力单元的作战控制台来控制。爱国者3防空导弹，台湾目前共装备了386枚，另外还有300枚的订单没到货。爱国者3防空导弹在之前的实战中，拦截老式战术导弹成功率在 32%。如果后续的300枚全部到货，理论上能拦截约220枚战术弹道导弹，将会极大地提高台湾应对导弹攻击的能力，使得台湾的反导能力达到世界前茅。而这恐怕是拜登政府对台军售中唯一具有亮点的一项。其余的舰艇以及战车的零部件维护保养基本没有什么值得分析的。那么你们认为历届美国政府中哪一次对台军售对于台湾的军力提升最大？欢迎将看法发表在评论区。我是火力军，我们下期再见。